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小灯塔学堂。今天的唐诗王国又会发生什么故事呢？我们赶紧去看看吧。这期节目，豆豆姐姐要和大家一起来欣赏刘禹锡写的一首诗，名字叫《酬乐天扬州初逢席上见赠》。话说当年，刘禹锡被贬到又远又荒凉的巴楚，日子过得可苦了，而且一直过了23年，他才能离开这个荒凉的地方，回到洛阳去。当刘禹锡经过扬州的时候，认识了白居易。这两位大诗人虽然是第一次见面，但就像是遇到了多年不见的好朋友呢。于是两人就高高兴兴地到酒馆去喝酒了。白居易听说刘禹锡这些年过得那么辛苦，非常同情他，就写了一首诗来鼓励刘禹锡。刘禹锡很感动，于是他也马上挥笔做了一首来回赠给白居易，就是这首《酬乐天扬州初逢席上见赠》。酬乐天扬州初逢席上见赠，唐·刘禹锡。巴山楚水凄凉地，23年气至深。怀旧空吟闻笛赋，稻香翻似烂柯人。沉舟侧畔千帆过，病树前头万木春。今日听君歌一曲，暂停杯酒长精神。愁是答谢的意思，而乐天就是指白居易。这首诗的题目呀，意思就是第一次见面，白居易就送给我一首诗歌，我要好好答谢他。刘禹锡想到自己这些年的艰苦生活，忍不住感慨道：巴山楚水凄凉地，23年气至深。这两句诗意思是说，巴楚真的是一个非常荒凉又艰苦的地方呢。我被贬到那里，默默地生活了23年。怀旧空吟闻笛赋，稻香翻似烂柯人。在这两句诗里，刘禹锡想啊，我现在才回来，洛阳城已经变了好多，连老朋友柳宗元也去世了，我只能吟诗来怀念他了。我就像神话里那个叫做王志的人，上山砍柴，看着两位仙人下了一盘棋，等到棋下完，斧头的木柄都已经烂掉了。原来时间都已经过去那么久了。不过大家可别忘了，刘禹锡可是豪气冲天的诗豪呢，他才不会那么容易就沮丧，反而还跟白居易说：沉舟侧畔千帆过，病树前头万木春。江中的小船即使可能会沉没，但是呀，在他的身边还会有很多很多条船驶过。森林中的树木，即使会有一些树木会枯败，但是肯定还有着千千万万棵树木，它们正长得生机勃勃呢。今日听君歌一曲，暂停杯酒长精神。今天啊，听到白居易你给我写的这首诗之后，就让我借着这杯酒打起精神来吧。这首诗里写的最妙的两句就是沉舟侧畔千帆过，病树前头万木春了。你看刘禹锡用沉没的小船和枯败的树木来比喻已经老了的自己，但他没有因为这个而伤心，而是想借这个比喻来告诉大家，一条小船沉了没关系，后面还会有很多很多的小船继续驶过，
一棵树木枯败了也没关系，还会有千千万万棵生机勃勃的树呢。其实就是说呀，虽然刘禹锡被贬到荒凉的地方，但是还有很多的年轻人可以代替他来报效国家呢。刘禹锡用这两句诗不仅表达了自己乐观的态度，还鼓励了很多的年轻人。正是因为这样，很多人都认为刘禹锡的这首诗是一部非常优秀的作品呢。最后，我们再来朗诵一次这首诗吧。酬乐天扬州，初逢席上见赠。唐，刘禹锡。巴山楚水凄凉地，二十三年气至深。怀旧空吟闻笛赋，稻香翻似烂柯人。沉舟侧畔千帆过，病树前头万木春。今日听君歌一曲，暂停杯酒长精神。下一期我们继续来欣赏诗人王维带来的一首诗歌，叫做《送行贵州》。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哦。